都不晓得我哎呀！看到有个黑着咯，要看对噻。鬼子我知道他那个指头他是个白痴，我只要按正常流程走，我拉豆子我还一个窝的排队排得跟这样了，给你怎么我开的那你嘛？就拉豆子，你先拉豆子给我噻。你背后那个地名要不中。我看漏点么这样不中啊？你再把那话快一遍是啥子？你再把那句话快的是啥子？我问了天前就已经去了，你把我们赶了跑当么事啊？等我上台，等我上台。上快上快上快！你看那有那个命，你们搞站那里就是上面赶到看住啊。好吧，找另外原因啊，找另外原因。小子之类不管情节好，叫什么？就看广告。